楼下又把垃圾堆在我门口。他叫嚣，楼道是公家的，你管得着吗？我没吵，默默打开了网购链接，10只活鸡，当天就送到了我家楼道。咯咯咯的叫声伴着鸡粪味，迅速弥漫开来。第二天一早，楼下邻居就冲上来猛敲我家门，他脸色铁青，眼底布满血丝，一副要杀人的样子。但我的门纹丝未动，他急得在外面跳脚。这可是他亲口说的，公家的楼道。嘿，朋友，不管你现在是在挤地铁、等咖啡，还是刚放下手头的事想偷个闲，别着急划走。今天的一页故事刚好能填满你这几分钟的碎片时光。喜欢我的朋友欢迎点击订阅分享。那我们故事开始。一股若有若无的酸腐气味，像一只黏腻的手，悄无声息地从门缝里探进来，扼住了我的呼吸。我正对着电脑荧幕上那张蓝色的室内设计图，灵感被这股气味粗暴地打断，搅成一团乱麻。不用看，我就知道，楼下的老王又把他家那包滴着汤汁的垃圾N次般地堆放在了我家门口。这已经是这个月我记不清的第 N 次了。胸腔里一股混合着恶心与暴怒的岩浆在翻滚，几乎要从喉咙里喷涌而出。我死死攥着滑鼠，指节因为用力而泛出青白色，荧幕上精致的线条和柔和的配色，此刻看起来无比讽刺。我追求的美好、秩序与和谐，在现实中被一袋垃圾轻易击得粉碎。第一次，我以为他只是忘了。我列印了一张 A4 纸，上面用克制的宋体写着请勿堆放垃圾，保持楼道清洁，谢谢。客气又疏离，然后贴在了墙上。第二天，那张纸被撕得粉碎，像一只被凌虐过的蝴蝶，残骸散落在地上。而那袋垃圾旁边又多了一袋。于是我敲响了他家的门，门开了，露出一张被岁月和油烟浸透的脸。老王，王大爷，就那样斜倚在门框上，用一种审视货物的眼神打量我。小姑娘，有事？我指着门口的垃圾，尽量让自己的声音听起来平静。王大爷，这垃圾。他顺着我的手指看了一眼，脸上那点虚伪的客气瞬间消失了，取而代之的是一种蛮不讲理的无赖。哦，那个啊，他掏了掏耳朵，满不在乎地说道，我待会儿就扔了。可您每次都这么说。他脸上的横肉抖了抖，音量陡然拔高，楼道是公家的，又不是你家的，我放一下怎么了？你个小姑娘家的事儿怎么这么多？那张油腻的脸上挂着赤裸裸的挑衅。公家的这3个字像一把万能钥匙，打开了他所有自私行为的合理性大门。我找过物业经理小李，一个30出头永远挂着我很难办表情的男人，被我叫来过2次。每一次老王都像换了个人，他要么捂着腰说自己腿脚不便，下楼费劲，垃圾只是暂存，要么就指着我的鼻子对小李痛心疾首的控诉，说我这个小辈不知体谅老人，为一点小事斤斤计较。小李在中间活着稀泥，劝我多担待，劝老王下次注意，然后一切照旧。我的生活被彻底打乱了，每天回家推开楼道门的那一刻，都像是一场赌博。迎接我的可能是腐烂果皮的甜腻，也可能是剩饭剩菜的酸臭。我甚至不敢开窗，生怕那股幽魂般的味道污染了我赖以为生的设计灵感。有一次，我忍无可忍，在凌晨2点，戴上手套，屏住呼吸，把那2袋垃圾原封不动地挪到了他家门口。我以为这是无声的警告，结果第2天，那2袋垃圾不仅回到了原位，旁边还多了一滩深褐色的余迹。
上面点缀着几块烂掉的橘子皮，像一张耀武扬威的鬼脸。那一刻，我所有的理智、教养和对规则的尊重全部崩塌。我坐在客厅里，对着紧闭的防盗门，门外是那个成年巨婴用垃圾给我圈出的领地，门内是我的愤怒、委屈和深不见底的绝望。凭什么？凭什么我要为他的自私和懒惰买单？凭什么我的退让和忍耐换来的是他的得寸进尺？内心的咆哮震得我耳膜嗡嗡作响。够了，真的够了。我拿起手机，荧幕的冷光映在我脸上，我看到自己眼中那片死寂的湖水终于开始翻涌起滔天巨浪。手指在荧幕上滑动，鬼使神差的打开了一个购物 App。 在那个闪烁着游标的搜索框里，我一个字一个字的输入活鸡。点击搜索的那一刻，我感到一种嗜血的平静。既然你喜欢公价的，那我就给你一个热闹非凡的公价。快递的效率高得惊人。傍晚时分，一个巨大的纸箱就出现在了我家门口，上面扎着透气孔。快递小哥的眼神里充满了这是什么新玩法的困惑，但他还是尽职尽责地帮我把箱子抬到了楼道里。姐，放这儿。对，就放这儿。我平静地签收，语气没有一丝波澜。他同情地看了一眼我门口那袋熟悉的垃圾，又看了看这个奇怪的箱子，欲言又止，最终还是摇着头走了。我关上门，靠在门背上，听着门外纸箱里传来的细微的悉悉索索声和偶尔一两声被压抑的咯咯。我没有立刻把它们放出来，我在等一个完美的登场时机。夜深了，我估摸着老王已经进入了梦乡。我悄悄打开门，用美工刀划开纸箱。10只毛茸茸的、体格健壮的芦花鸡，像出笼的猛虎，扑棱着翅膀，争先恐后地跳了出来。它们在新环境中有些茫然，歪着脑袋，黑豆般的小眼睛好奇地打量着这个狭长、封闭的新家。楼道里的声控灯应声而亮，惨白的光线照在它们色彩斑斓的羽毛上。我轻手轻脚地退回屋内，关上门，只留下一条细小的门缝。我给它们分别取好了名字，这只最肥的叫小公，那只最活泼的叫小佳，还有小楼、小道、小你、小管、小的、小柱、小妈。最后一只我叫他王大爷。当第一声清亮的咯咯咯划破楼道的沉寂时，我感到一种久违的、发自肺腑的畅快。这声音比我听过的任何交响乐都要悦耳。我甚至能清晰地想象出明天一早，老王推开门，睡眼惺忪地准备下楼买菜时，看到这满地鸡毛，闻到这扑鼻芬芳时的精彩表情。我一夜无眠，不是因为紧张，而是因为兴奋。第二天一早，天刚蒙蒙亮，一阵狂风骤雨般的敲门声，伴随着气急败坏的怒吼，准时响起。苏婉，你个死丫头，你给我开门！你在楼道里搞什么鬼东西？来了！我慢悠悠地从床上坐起来，走到猫眼前。猫眼那小小的圆形视窗里，老王那张长成猪肝色的脸，因为愤怒而极度扭曲。他眼底布满了血丝，头发乱得像个鸡窝，身上的旧背心皱巴巴的。他一边砸门，一边指着脚下那群悠然自得、四处啄食的鸡，嘴巴张合着，喷出一连串我听不清但能猜到的污言秽语。我的门用的是最好的锁芯，坚固得像一座堡垒。他纹丝未动，我看着他在门外气急败坏、上蹿下跳的模样，嘴角勾起一丝不易察觉的冷笑。他那铁青的脸色，他那布满血丝的眼睛，是我积压了数月之久的愤怒与委屈找到的第一个宣泄口。真好看。苏婉，你再不开门，我踹门了。你这是什么意思？
把这些瘟鸡赶紧给我弄走，快点弄走。他的声音因为用力过度而嘶哑破裂。我轻抚着自己的胸口，感受着平稳而有力的心跳，和之前每一次面对他堆的垃圾时，那种心脏被攥紧的无力感判若两人。我闭上眼睛，深深吸了一口气，从门缝里果然飘进来一丝若有若无的混合着鸡粪和灰尘的独特气味。这气味此刻闻起来竟是如此的芬芳。门外的敲门声变成了砰砰的踹门声，他的咒骂也越来越不堪入耳。你个烂了心的丫头片子，没爹妈教的东西，以为不出声就完了。我告诉你。我的眼神瞬间冷了下来。很好，这只是个开始。他的底线比我想象的还要低，而我的耐心也比他想象的要好得多。我拿起手机，没有报警，也没有回复，我只是默默地打开了录影功能，将镜头对准猫眼。荧幕里，老王暴躁的言行、凶狠的表情、踹门的动作被清晰地记录下来，这些都会是我日后反击的弹药。我好整以暇地靠在门上，耳边是老王歇斯底里的叫骂，和我的那10只公共财产此起彼伏、欢快活泼的咯咯声。这噪音对我来说是胜利的号角。战争才刚刚打响，老王在外面足足折腾了半个小时，从怒吼到咒骂，再到有气无力的威胁，最终他大概是踹累了，骂渴了。楼道里安静了一会儿，但我知道这只是中场休息。果然，不出10分钟，一阵急促的脚步声由远及近，这次是2个人。我再次凑到猫眼上，物业经理小李那张写满畏难的脸出现在了我的视野里。他被老王拽着胳膊，几乎是拖上来的。小李的表情很复杂，他先是震惊地看着满地乱跑的鸡，然后又无可奈何地扫了一眼门边那袋从昨天放到现在的垃圾。他的眉头紧紧地锁在一起，像拧了个疙瘩。咚咚咚，这次的敲门声礼貌了许多。苏小姐，我是物业的小李，您在家吗？能不能开门聊一下？我等的就是他。我整理了一下睡衣，打开了门，但只开了一条仅容我半张脸露出的缝隙，身体牢牢地抵在门后。我用一种刚刚睡醒带着几分迷茫的语气平静地问小李经理，这么早有什么事吗？老王像一头发了疯的公牛，立刻就想冲过来，被小李眼疾手快地拦住了。他指着我脚边的鸡群，唾沫星子喷得老远。你看他，你看看他，苏婉，你还要不要脸了？你在公共楼道里养鸡，这像话吗？成何体统，简直是无法无天。我没看他，视线转向小李，甚至还轻轻地笑了一声。王大爷，您这话说的。我慢悠悠地开口，声音不大，但足够清晰。您不是一直跟我强调，这楼道是公家的吗？我顿了读，眼神瞟向老王，清晰地看到他脸上的肌肉僵硬了一下。既然是公家的，那我让几只小动物在这儿自由活动一下，又没圈占私人地方，有什么问题吗？我的语气一转，抬手，纤细的手指指向老王家门口那袋依然坚挺的垃圾。再说了，王大爷，我这不是积极回应您的号召吗？您用实际行动告诉我，公家的地方就该物尽其用。我寻思着，光堆点垃圾太单调了，得让这公家的地方活起来，才更有生气。您说对不对？你，老王被我这番歪理18弯的逻辑噎得一张脸从猪肝色长成了酱紫色。他指着我，手指哆嗦着，却一个字都说不出来。小李的表情更加畏难了，他看看我，又看看老王，像个被夹在石缝里的可怜虫。
我决定再加一把火。小李经理，您来得正好，您给评评理。我把矛头直接对准了小李。之前王大爷天天把垃圾堆我门口，那味道大的，我报警器都快响了。我找您，您说您很难办，怎么今天？我只是让几只可爱的小生命在这里体验一下生活，您就这么快被请上来了？我微微歪着头，眼神里透着纯然的无辜。难道我们社区的公共空间是有使用限制的吗？是只能用来堆放腐烂的垃圾，不能用来饲养活泼的动物？苏小姐，您这不一样啊。小李擦了擦额头的汗，试图调解。您看这鸡，它又叫又拉的，影响其他邻居啊。哦，我恍然大悟的点点头，原来是影响邻居啊。那垃圾就不影响了？那酸臭味儿，那招来的苍蝇蟑螂，难道是给我一个人定制的香薰吗？我寸步不让。小李经理，我今天就把话放这儿。我的鸡，他们都办了本社区的临时居住证，从今天起，他们就是这片公共空间的合法居民。我盯着老王的眼睛，一字一顿地说道：除非，王大爷，您立刻马上把您家门口那堆陈年垃圾给我撤走，并且白纸黑字写下保证书，承诺以后绝不再往楼道里扔一个烟头，一片纸屑，否则我的这些小居民就将永远在这里享受他们应得的公共空间福利。你做梦！老王终于缓过劲来，暴怒地吼道：我告诉你，你今天不把鸡弄走，我就弄死他们。好啊，我脸上的笑容消失了。你试试，我这儿可录着音呢。故意毁坏他人财物，不知道要赔多少钱，够不够立案标准？我晃了晃身后藏着的手机，老王的气焰瞬间矮了半截。小李夹在中间，一个头两个大，只能不停地说着大家冷静，有话好好说。我没再给他们说话的机会，话我说完了，二位请便吧。说完，我砰的一声关上了门。门外是老王气急败坏的咒骂和小李无奈的劝解声。我靠在门上，听着这一切，内心一片平静。这场荒诞的战争，我用对手的逻辑打响了反击的第一枪，而这仅仅是个开始。我把门关上后，并没有真的去睡回笼觉。我坐在电脑前，将刚才录下的那段视频从手机里导了出来。视频里，老王的面目狰狞，言语污秽，踹门的动作充满了暴力倾向。我花了几分钟，用最简单的软体剪掉了我说话的部分，只保留了老王个人表演的精华片段。然后我用一个新注册的头像和昵称都毫无辨识度的小号，将这段视频发到了我们社区的业主大群里。我还贴心地配上了一段文字：疑问家人们，请教一个问题，我们社区的楼道到底是不是公家的？如果是，那在楼道里究竟能干什么呢？有人一大早就在别人家门口又踹又骂，还说楼道是他家的地盘，这合理吗？请大家评评理。我没有提垃圾，也没有提鸡，我只把问题抛出去，就像往一锅平静的油里丢进了一撮带着火星的盐，瞬间炸了。我们这个500人的业主大群，平日里除了广告和寻物启事，几乎没时磨人说话。但这段视频像一颗深水炸弹，最先冒泡的是和我住在同一栋楼的几位邻居。这不是6栋的王大爷吗？他又在闹什么？天哪，这骂的也太难听了，对着一个小姑娘家，怎么能这样？支持楼主曝光，这个老王占楼道堆垃圾不是1天2天了，我们单元门口的旧纸箱子都是他家的，说了多少次了也不听。就是上次我家孩子跑过去，
差点被他堆的破木板绊倒。跟他理论，他还骂人，积压已久的怨气找到了一个突破口。一时间，群里对老王的声讨此起彼伏。当然，也有几个理中客和稀泥，一个巴掌拍不响，肯定有前因后果吧，不能光看一面之词。王大爷年纪大了，大家多体谅一下嘛。甚至还有个和老王平时一起下棋的老头跳出来为他辩护，老王就是脾气直了点，人不错的，这小姑娘肯定也有不对的地方。现在的小年轻太不懂尊重老人了。很好，形成了两方对峙，我要的就是这个效果。舆论的火已经烧起来了。果然，没过多久，我的门又被敲响了。这次是物业经理小李一个人，他的脸色比早上更难看了，眼圈下面甚至有了淡淡的青黑色，像是被业主群里的资讯轰炸了一整夜。苏小姐，苏小姐，他的声音带着一丝哀求。我依旧只开一道门缝。小李经理，又有何贵干？姑奶奶，我叫你姑奶奶行吗？小李快哭了。您看业主群里都闹成什么样了，我们领导都打电话来骂我了。您能不能先把视频撤了？有什么事咱们私下解决，行吗？私下解决？我轻笑一声。之前我想私下解决的时候，您不是让我多担待吗？现在事情闹大了，您又想私下解决了。我话锋一转，我的条件早上已经说得很清楚了。第一，老王把他家所有的垃圾从公共空间里清理得干干净净。第二，他在业主群里公开向我道歉，并且保证永不再犯。这让王大爷公开道歉，是不是有点太什么？我打断他，他当着全楼道的人骂我烂了心的丫头片子的时候，他觉得过分了吗？他踹我家门的时候，他觉得过分了吗？我的声音冷了下来。小李经理，要么你让他满足我的条件，要么你就让这把火继续烧，你选。小李被我噎得说不出话来，他又劝我，那您看能不能先把鸡暂时弄走？您放心，老王那边我一定去施压，保证让他把垃圾清了。不行，我拒绝得干脆利落。鸡是我的底牌，也是我安全感的来源。在他没有彻底履行承诺之前，我的这些小战士必须坚守岗位。我看着小李那张写满挫败的脸，知道他终于意识到，我不是那个可以被轻易糊弄、劝退的软柿子了。他叹了口气，拖着沉重的步伐离开了。我关上门，回到电脑前，刷新住业主群的消息。我看到老王那个替他说话的棋友，还在群里喋喋不休，说现在的年轻人没有教养，用这种极端方式解决问题。我没有回复，我只是默默的又找到了几张以前拍下的老王家门口垃圾堆积如山的照片，尤其选了几张能清晰看到苍蝇和污水的。然后我用那个小号再次发言，不好意思打扰一下，刚有位大爷说年轻人不懂事，我只是想问问，把楼道变成这样，是不是就叫懂事了？我发了一张照片，还是说这样才叫尊重邻居？我又发了一张，或者是这样才叫有教养？我连发了3张照片，照片下面我编辑了一段话，顺便刚刚偷偷看了一眼，王大爷好像已经开始悄悄地清理垃圾了呢。看来大家的批评还是有用的，不过好像还没清理干净哦。我附上了一张刚刚透过猫眼拍的老王鬼鬼祟祟把他门口那袋最大的垃圾拖回屋里的照片，和他家门口依然残留的余迹和碎屑，形成鲜明对比。群里沉默了几秒钟，然后是更猛烈的爆发。我靠，太恶心了吧！原来是这样，
我说怎么一大早又吵又闹的？这还只是门口，天知道他家里面什么样。这种人怎么能住我们社区的？支持那个养鸡的姐妹，干得漂亮。对付这种无赖，就得用魔法打败魔法。之前那个替老王说话的骑友，瞬间没了声音。我看着荧幕上滚动的消息，满意的笑了。老王，你以为偷偷摸摸清理掉一点，就能平息舆论吗？太天真了。我要的不是你的妥协，我要的是你的彻底投降。舆论的压力比我想象中更有效。第二天，物业就在我们单元楼下贴了公告，措辞严厉地重申了禁止在公共楼道堆放杂物的规定，并点名批评了个别业主长期占用消防通道的行为。虽然没有指名道姓，但谁都知道说的是谁。老王彻底成了我们社区的名人。我本以为他会就此收敛，但他显然低估了我的决心，也高估了自己的智商。他开始了他的反扑。他大概是从哪里打听到在城市居民楼里养鸡是违反相关规定的，于是他开始挨家挨户的敲门，试图拉拢邻居，联名到物业和城管去投诉我，说我的鸡制造噪音，污染环境。大部分邻居都对他避之不及，但还是有那么一两个平时跟他关系不错的，被他说动了。我早就预料到了这一步。在我决定买鸡的那一刻，我就咨询了一位做律师的朋友。朋友告诉我，在城市公共楼道饲养家禽确实不合规，但同样，老王长期堆放垃圾，侵占消防通道，也违反了消防法和物权法的相关规定。这本质上是一场以错治错的博弈，谁的错误更大，谁掌握的证据更多，谁就更有可能赢。所以，我开始了系统性的证据收集。我把我这半年来拍下的所有关于老王堆放垃圾的照片和视频，按照日期整理好，存进一个加密档夹，命名为王的罪证。我还翻出了所有和物业小李的微信聊天记录，每一次我投诉，每一次他的敷衍，都截了图。我甚至在网上买了一些蟑螂捕捉器，放在楼道角落。几天后，那上面密密麻麻的战果被我用高清摄像头拍了下来。照片的冲击力远比文字描述要震撼。老王的反扑并没有停留在口头上，他开始玩阴的了。一天下午，我听到楼道里我的那群战士们传来一阵骚动。我透过猫眼看出去，正看到老王鬼鬼祟祟地从他家门里扔出来一些带着霉点的馒头块。他想干食魔，让我的鸡吃了生病，甚至死亡，然后倒打一耙，说我虐待动物，或者说鸡的尸体造成了更严重的环境污染。真是好算计。我立刻开门，当着他的面把那些馒头块一个个捡起来，装进一个垃圾袋里。我什么都没说，只是用一种看穿一切的冰冷眼神看着他。他被我看得心虚，讪讪地骂了一句多管闲事，就砰地关上了门。从那天起，我意识到猫眼已经不够用了。我网购了一个微型摄像头，伪装成一个电表箱上的小零件，安装在了楼道的天花板角落。这个位置可以俯瞰整个楼道，包括我家和他家的门口。我开始每天早晚2次定时清理楼道里的鸡粪。我甚至买来了生石灰，撒在鸡粪集中的地方，进行简单的消毒和除味。我不能给他任何反咬我一口的机会。我的行动显然打乱了老王的计划。眼看着我的鸡群依旧活蹦乱跳，精神抖擞，他又想出了新的毒计。一天晚上，我通过摄像头的即时监控，看到他提着一桶水，悄悄地泼在了楼道的瓷砖上，尤其是在鸡群喜欢聚集的地方。楼道的光线本就昏暗，一滩清水在地上，根本不显眼。他是想让过路的邻居，或者是我，不小心滑倒，
然后把责任嫁祸给我的鸡，说是因为鸡粪湿滑导致的，用心何其险恶。我坐在荧幕前，看着他在监控下那副自作聪明的丑陋嘴脸，只觉得一阵反胃。我没有立刻冲出去揭穿他，我只是默默地将这段视频保存了下来，然后我截取了其中最清晰的一段，匿名用微信发给了物业小李。我没有配任何文字，我相信他能看懂。果然，不到1分钟，小李的电话就打了过来，声音里带着掩饰不住的惊慌。苏小姐，这视频是小李经理。我打断他，我只是想让你看一样东西，顺便提醒你，如果你们社区的楼道里发生了任何安全事故，比如有人滑倒摔伤，而物业又明知有安全隐患却没有及时处理，这个责任不知道该由谁来负呢？电话那头是长久的沉默，我能想象到小李此刻的脸色一定比楼下的公告栏还要白。苏小姐，我明白了，她艰涩地说道。明白就好。我挂断了电话，看着监控画面，老王泼完水后，心满意足地回了家，而我则一步步地引他走进我为他精心编织的网里。他的每一次反扑，都成了我手中最有力的证据。小李的效率前所未有的高。第二天一早，物业就派了保洁阿姨，将我们整个楼道彻彻底底地打扫了一遍。尤其是我家门口那片被老王泼过水的区域，拖得锃光瓦亮。同时，一张盖着物业公司红章的最后通牒被贴在了老王家的防盗门上，措辞极其严厉，要求他立刻清理残余在楼道内的所有私人物品，并签署一份保证书，承诺以后不再以任何形式占用公共空间，否则将联合相关部门采取强制措施。我透过摄像头看到老王撕下那张通知时，气得浑身发抖。在舆论、物业和被我捏在手里的证据三重压力下，他终于不堪重负地妥协了。他和他老伴儿一起把他家门口堆积了几个月的旧报纸、空酒瓶、破纸箱骂骂咧咧地清理得干干净净。当楼道恢复了久违的空旷和整洁时，我站在门口，深深地吸了一口气。空气中虽然还混杂着鸡粪和生石灰的味道，但那股令人作呕的垃圾腐臭确实消失了。我心中却没有丝毫放松。我知道，这只是暴风雨前的宁静。以老王的性格，他绝不会就此善罢甘休。果然，他清理完垃圾，转过身，就用那双通红的眼睛死死地瞪着我，或者说，是瞪着在我脚边打转的鸡群。他声色俱厉地吼道：“垃圾我已经清了，现在，立刻，马上，把你这些瘟鸡给我弄走，否则，我告诉你，我会采取一切必要的手段。一切必要手段。”我重复了一遍他的话，平静地看着他。王大爷，别激动，我的鸡，他们在公家的楼道里，享受着公家的权利，他们还没玩够呢。我的语气带着一丝不容置疑的嘲讽。您要是有意见，可以自己去跟他们沟通沟通，看看他们愿不愿意走。你欺人太甚。老王被我这种油盐不进的态度彻底激怒了。他知道，在明面上，他已经斗不过我了。于是，他选择了最卑劣、最恶毒的方式。当晚，深夜11点，楼道的声控灯突然灭了。无论我怎么用力跺脚，那片空间都陷入了一片死寂的黑暗。我心中警铃大作，紧接着，黑暗中传来一阵异常的骚动，以及鸡群受惊后发出的凄厉的尖叫声。咯咯咯，嘎！我立刻冲到猫眼前，同时打开了手机的强光手电筒。
一道刺眼的光柱穿透猫眼，将楼道里的景象照得一清二楚。老王，他手里拿着一根从破拖把上拆下来的木棍，正借着黑暗的掩护，疯狂地追打着四散奔逃的鸡群。有几只鸡已经被他打得羽毛纷飞，奄奄一息地缩在角落里。我的血瞬间冲上了头顶，我没有立刻冲出去，也没有报警，我用尽全身的力气，克制住开门与他对峙的冲动。我只是默默地将手机摄像头对准猫眼，将这地狱般的一幕完整地录了下来。我的心跳快得像肋骨，但我的手稳得没有一丝颤抖。录影，保存。老王，你完了。我以为这就已经是他的极限了，但我还是低估了人性的恶。第二天清晨，我打开门，一股刺鼻的化学品味道扑面而来。楼道的地面上被撒了一层白色的粉末，而在鸡群喝水的那个小水盆旁边，更是撒了厚厚的一堆鼠药，是那种最常见的老鼠药。它的目标已经不仅仅是驱赶，而是要将我的10只活鸡全部毒杀。在这人来人往的公共楼道里投放剧毒物品，他疯了。我看着那些白色的粉末，只觉得一股寒意从脚底直冲天灵盖。他不仅仅是想杀了我的鸡，他甚至没有考虑过，如果社区的其他宠物，甚至是玩耍的小孩，不小心误食了这些鼠药，会造成怎样可怕的后果。这是一个彻头彻尾的反社会的人渣。我没有去碰那些鼠药，我退回屋内，将所有东西都准备好。老王破坏电线、深夜虐打鸡群的视频，遍地鼠药的高清照片，以及之前他所有的罪证，我将它们全部列印出来，整理成一份厚厚的、触目惊心的材料。然后我拨通了小李的电话。小李经理，10分钟呢，到我这里来一趟。你最好自己来。我的声音冰冷的没有一丝温度。10分钟后，小李气喘吁吁地出现在我门口。当他看到满地的鼠药时，脸色唰的一下白了。我没有让他进门，我只是把那份厚厚的材料递到了他手里。看看吧。小李一页一页地翻看着，他的手开始不受控制地颤抖。当他看到老王剪断电线，拿着棍子打鸡的视频截图时，他的嘴唇都开始哆嗦了。我看着他，眼神冰冷而坚定，像是在下一个最后的通牒。我只是想安安静静的生活，但有人非要把日子搅得鸡犬不宁。现在，我的忍耐已经到了极限。我的声音很轻，却像一记重锤，狠狠地砸在小李的心上。如果物业今天之内不能给我一个满意的、彻底的解决方案，我将带着这份材料直接去派出所报案。届时，破坏公共设施、危害公共安全、故意毁坏他人财物，数罪并罚，而所有责任将由犯罪嫌疑人王某和未能尽到管理职责、知情不报的物业公司共同承担。小李经理，你想清楚了。这句话如同最后的审判。小李彻底清醒了，他知道这场荒诞的活鸡大战已经不再是邻里纠纷，它已经升级为一场法律与罪恶的较量。而我已经准备好了所有的炮弹。小李拿着那份材料，像捧着一个烫手的山芋，他甚至没敢再跟我多说一句话，转身就跌跌撞撞地跑下了楼。我没有关门，就这么站在门口，看着楼道里的鼠药和角落里几只瑟瑟发抖、受了伤的鸡。我心中的愤怒已经燃烧到了顶点，但我的头脑却前所未有的清醒。我知道决战的时刻到了。大约半小时后，楼下传来了嘈杂声。小李带着他的顶头上司，一个看起来像是部门主管的中年男人，
以及脸色铁青的老王，再次出现在了我的楼道里。那个主管一看到满地的鼠药，脸都绿了。老王跟在后面，嘴里还在不干不净地嘟囔着什么，但气焰明显比之前弱了很多。苏小姐，您好，我是物业服务中心的王主管。那个中年男人主动向我伸出手，脸上挤出一个比哭还难看的笑容。这件事是我们物业管理工作的严重失职，我代表公司向您表示最诚挚的歉意。我没有跟他握手，我只是侧了侧身，让他们看到我身后那份证据材料的另一份影本，就摆在玄关的鞋柜上。王主管，道歉就不必了，我只想知道这件事你们打算怎么处理？老王一听这话，又梗着脖子嚷嚷起来，处理什么处理？他自己先在楼道里养鸡，他就有理了。这些鸡吵得我神经衰弱，我就不能。王大爷，王主管猛地回头，厉声喝止了他，你闭嘴！这是我第一次看到物业的人用如此强硬的态度对待老王。老王显然也愣住了。王主管深吸一口气，转回头对我，态度更加谦卑。苏小姐，您看，这件事确实是王大爷做得太过分了，破坏电线，投放危险品，这已经不是普通的邻里矛盾了。他说着，从口袋里掏出手机，当着我的面拨通了一个号码。喂，是城西派出所吗？我们是某某社区物业，我们这里发生了一起纠纷，有业主蓄意破坏公共设施，并且在公共区域投放有毒物品，已经严重危害到公共安全，麻烦你们过来处理一下。报警了，物业主动报警了。当老王听到派出所和有毒物品这几个字时，他那张嚣张跋扈的脸瞬间褪去了所有血色。你们，他指着物业主管，又指着我，嘴唇哆嗦着，你们串通好了坑我？我没有，我就是撒了点药想毒死几只鸡，我没想毒人。他慌了，他开始口不择言的狡辩，而他的每一句狡辩都成了钉死自己的棺材钉。我平静地看着他，像在看一个跳梁小丑的最后表演。我一句话也莫说，只是缓缓地举起了我的手机，荧幕上正是我昨天深夜录下的他手持木棍在黑暗中疯狂施暴的视频。视频里鸡的惨叫声和木棍挥舞的风声清晰可辨，我甚至按下了播放键，那凄厉的声音在安静的楼道里回荡。老王的脸色从煞白变成了死灰，他腿一软，差点瘫坐在地上，幸好被旁边的小李一把扶住。他试图抓住小李的衣袖，像是抓住最后一根救命稻草，嘴里语无伦次的求饶，小李，你帮我说句话。我就是一时糊涂，我年纪大了。小李像是被电击了一样，猛地甩开他的手，厌恶地后退了一步。到了这个时候，谁还敢跟他沾上关系？警车的声音由远及近，很快2名穿着制服的警员走上了楼。楼道里只剩下我的鸡群，在角落里发出几声若无其事的咯咯声。警员简单地勘察了现场，拍下了鼠药的照片，然后看向我们几个。物业王主管立刻上前，将我准备的那份材料恭敬地递了过去。袁警同志，这是业主苏小姐提供的证据，事情的经过都在这里了。警员一页一页地翻看着，眉头越皱越紧。当他们看到老王剪断电线和投放鼠药的部分时，脸色变得异常严肃。王建国是吧？其中一名年轻的警员看向老王，老王浑身一抖，点了点头。你涉嫌故意毁坏公司财物，以及以危险方法危害公共安全，请你跟我们回所里接受调查。不，我不是故意的。
老王还在做最后的挣扎，但警员没有再给他辩解的机会，一左一右，直接将他架了起来。我站在家门口，看着老王被2名警员带走。他经过我身边的时候，用一种充满怨毒和乞求的复杂眼神看了我一眼。我面膜表情地与他对视，直到他的背影消失在楼梯的拐角。那一刻，积压在我心中数月的阴霾，被一道刺眼的正义之光彻底驱散。这才是真正的公平，迟来的，却终究会到的公平。老王被远警带走的消息，像长了翅膀一样，瞬间传遍了整个社区。业主群里彻底沸腾了。之前那些保持中立，甚至还在帮老王说话的邻居，在得知他不仅剪电线，甚至还在楼道里投毒之后，态度发生了180度的大转弯。我的天，投毒？这老头是疯了吗？太可怕了！我们家小孩还经常在楼道里玩呢，这要是误食了，后果不堪设想。知人知面不知心啊！平时看着也就是爱占点小便宜，没想到心这么毒。支持远景叔叔严惩，这种人就是社会毒瘤。舆论被彻底引爆，然后以摧枯拉朽之势完全倒向了我这一边。我成了邻居们口中那个有勇有谋、为民除害的英雄。许多之前同样遭受过老王欺压，却敢怒不敢言的邻居，也纷纷站了出来，在群里讲述老王的种种恶行。原来，他不仅占用楼道，还经常偷拿别人放在门口的快递，甚至在楼下花园里私自圈地种菜，把绿化带弄得一塌糊涂。我的反击像一根导火索，点燃了所有人心中积压已久的怒火。几天后，处理结果下来了。老王因为破坏公共设施和以危险方法危害公共安全，虽然未造成严重后果，被处以行政拘留15天，并处罚款5000元。这个结果大快人心，物业也借此机会召开了紧急业主大会。会上，王主管公开宣读了对老王的处罚决定，并代表物业公司向我以及全体业主进行了深刻的检讨和诚挚的道歉。他们承诺将以此为戒，彻底整改，加强社区的日常管理，绝不让类似的事情再次发生。在邻居们的鼓励下，我也走上了台。我没有讲述我的委屈，也没有炫耀我的胜利，我只是平静地告诉大家，我们每个人都希望有一个安宁、整洁的居住环境。这个环境不是靠某一个人的忍让，也不是靠物业单方面的管理，而是需要我们每一个人都去遵守规则，也都有勇气去对抗破坏规则的人。公共空间属于我们每一个人，守护它的权利也同样属于我们每一个人。我的话音落下，台下响起了雷鸣般的掌声。我看到小李在台下看着我，眼神里充满了复杂的情绪，有歉意，有钦佩，更多的是一种释然。会议结束后，他特地找到我，再次向我道歉。苏小姐，说实话，我一开始真觉得你小题大做，现在看来，是我太糊涂了。你给我们所有人都上了一课。我接受了他的道歉，风波似乎就此平息。但故事还有一个小小的尾声。老王被拘留的第7天，他家的门开了，他的老伴儿带着他那个30多岁、看起来老实巴交的儿子，提着一袋水果，站在了我家门口。苏姑娘，老王的妻子，那个平日里总跟在老王身后默不作声的女人，此刻脸上挂满了泪水，一见到我就准备往下跪。我眼疾手快地扶住了她。阿姨，有话好好说，别这样。苏姑娘，是我们家老王不对，他混蛋，他不是人。她哭得涕泗横流，
可他年纪大了，身体不好，在里面待着，我们实在不放心。求求你，求求你高抬贵手，去跟远景说说，让他早点出来吧。我们给你磕头了。他的儿子也跟着附和，是啊，大姐，我爸他就是个浑人，一辈子就那臭脾气。他知道错了，真的知道错了。您大人有大量，就饶了他这一次吧。他们试图用眼泪和哀求来对我进行道德绑架。我冷漠地看着这对母子，脑海里闪过的是那一张张垃圾堆积如山的照片，是老王那张嚣张跋扈的脸，是黑暗中挥舞的木棍，是那一把致命的鼠药。我的心没有一丝一毫的动摇。我看着老王的妻子，一字一句的清晰地说道：阿姨，当初你家老王指着我的鼻子说楼道是公家的，我养鸡关他何事的时候，你也在场。现在他违法犯罪，被远景带走，也是因为他触犯了公家的法律。法律是公家的，处理他自然也不关我的事，他应该承担的后果一分都不能少。我的话像一把冰冷的刀，斩断了他们所有的幻想。他们呆呆地看着我，脸上还挂着泪，却再也说不出一句话来。我轻轻地关上了门。对恶的纵容就是对善的残忍，这个道理是我用无数个被垃圾和恶臭困扰的日夜换来的。老王从拘留所出来那天，迎接他的不是家人的嘘寒问暖，而是物业的一纸强制清退通知书。他的行为已经严重扰乱了社区秩序，构成了违约。物业联合业委会启动了最严厉的条款，要求他们一家限期搬离。这一次没有人再为他求情，他在社区里已经声名扫地，无论走到哪里，迎接他的都是邻居们鄙夷和躲闪的目光。他像一个过街老鼠，在这个他曾经作威作福的地方，再也找不到一丝立足之地。他彻底崩溃了。他曾试图再次来找我，大概是想撒泼耍赖，做最后的挣扎，但他刚走到我们楼下，就被时刻警惕的保安和闻讯赶来的小李拦住了。我站在阳台上，冷眼看着楼下那场短暂的闹剧，看着他被保安架着胳膊，像一条丧家之犬一样被拖走。曾经那张不可一世的脸，如今写满了疲惫、悔恨和绝望。我心中没有幸灾乐祸，只有一种尘埃落定的平静。1周后，他们家开始搬家了。那些曾经被他当成宝贝堆在楼道里的破烂，如今被搬家公司的工人嫌弃地扔上了车。我看着他们一家3口狼狈地收拾着残局，然后灰溜溜地离开了这个他们生活了10几年的地方。就在他们搬走的那天下午，我联系了一家农家乐，我把我那10只立下了汗马功劳的功臣悉数打包送了过去。当楼道里最后一声咯咯声消失时，我知道我的战争真正结束了。但故事并没有就此画上句号。在我那份发在业主群的倡议下，物业真的发起了一场名为美化我们的家的公共空间改造活动。作为事件的发起人，也是一名室内设计师，我理所当然地被推举为这次活动的总顾问。我投入了极大的热情，我为我们这栋楼的楼道设计了一套全新的方案。墙壁被重新粉刷成了温暖的米白色，原来堆放垃圾的角落被彻底消毒清理后，摆上了一个小巧的绿植架，上面放着几盆生机勃勃的绿萝和吊兰。另一边的墙上，我设计了一个嵌入式的窄书架，号召邻居们把闲置的书籍拿出来共用。我的方案得到了邻居们的热烈回应，大家有钱出钱，有力出力。很快，我们这个曾经被垃圾和鸡粪占领的楼道变得温馨、明亮而富有生机。这股风潮
迅速蔓延到了整个社区。每一栋楼都开始根据自己的特点，打造属于自己的微型公共空间。有的一楼大厅改造成了儿童阅读角，有的顶楼平台变成了邻居们的空中花园。整个社区焕然一新，我的生活也彻底重回正轨。家门口不再有垃圾，窗外不再有恶臭，我终于可以安心地坐在窗明几净的房间里，画着我的设计图，享受着那份被我亲手夺回来的宁静与美好。我站在窗前，看着楼下花园里，邻居们带着孩子在夕阳下散步，脸上洋溢着轻松的笑容。回想起最初的愤怒与绝望，再看看眼前的景象，一种前所未有的满足感充盈着我的内心。我知道，我改变的不仅仅是一个楼道的环境，我的活鸡维权事件，连同后续的社区大改造，竟然被当地一家民生新闻栏目报道了。电视上，我的名字被引去，被称为智慧业主苏女士。我那套用公价的逻辑反击公价言论的理论，被主持人拿出来，当成了一个经典案例进行分析。我们社区也因此成了小有名气的模范社区。许多周边老旧社区的物业和业委会，甚至组团前来参观学习。而我也意外地小火了一把。许多看了新闻的业主，通过各种管道找到了我的联系方式，点名要请我为他们做室内设计。他们说，欣赏的不仅仅是我的设计，更是我这个人，我解决问题的方式和那股不服输的劲儿。我的 SOHO 工作室业务量因此大增，而老王一家的后续，我也从邻居的闲聊中听到了一些。他们搬离后，试图在另一个老小区租房，但他的光辉事迹因为新闻报道已经广为人知。房东一听他的名字，立刻就把他们赶了出去。据说他们接连碰壁，没有一个社区愿意接纳他们这样的危险人物。最终，他们只能搬回了乡下的老家，那个真正有活鸡、有农田的地方。老王，这个在城市里作威作福了一辈子的公家信徒，最终过上了他自己都未曾预料到的与活鸡为伴的田园生活。这算不算是一种宿命的讽刺？我和小李也因为这次事件成了不错的朋友。他因为在此事中后期处理得当，表现出了优秀的应急能力和管理潜力，竟然被破格提拔，成了他们物业公司的一个片区主管。他不止一次地跟我说，苏婉，是你让我明白了，做物业不能只和稀泥，有时候坚守原则比什么都重要。一天，我收到了一封没有署名的平信，信封里只有一张简单的卡片，上面用娟秀的字迹写着，谢谢你，因为你的勇敢，让我们这些一直被恶邻欺压却不敢反抗的人看到了希望。我拿着那张卡片愣了很久，我才意识到，我当初那个看似荒诞的举动，原来在不知不觉中给了那么多人以力量。我并非只是为了自己门口的那一片清静，而是为了所有和曾经的我一样遭遇不公却感到无助和绝望的人，发出了一声微弱但足够坚定的呐喊。楼道外，偶尔还能听到邻居家的小孩在玩闹时会学着咯咯咯的鸡叫，那声音清脆又响亮。它已经成了我们这个社区的一个独特的善意的印记。它提醒着这里的每一个人，我们今天所享有的这份和谐与秩序是多么的来之不易。时光飞逝，距离那场轰轰烈烈的活鸡大战已经过去了1年。我家的楼道依旧干净整洁，墙角的绿植愈发茂盛，公共书架上的书也换了一批又一批。邻里之间见面都会笑着打招呼，关系前所未有的融洽。我偶尔还是会想起老王，
但心中早已没有了怨恨，更多的是一种警示。它让我，也让所有人都更深刻地理解了公家这两个字的真正含义。它意味着共用，也意味着共治，更意味着共同承担责任。我的事业也因为那次出名，走上了新的台阶。我接到了一个非常有意义的专案，参与一个老旧城区的整体改造规划，主要负责其中邻里公共空间的设计。我将我们社区的成功经验融入到了我的设计理念中，致力于通过空间设计去引导、去建立更和谐的邻里关系。在专案的启动会上，我惊喜地发现，代表合作方物业公司出席的竟然是小李。他如今已经是一身笔挺的西装，看起来成熟干练了许多。我们在会议室里相视一笑，一切尽在不言中。我的生活也发生了许多变化。我不再是那个只喜欢宅在家里的 SOHO 设计师，我开始主动参加社区组织的各种活动，读书会、插花课、徒步小组。我结交了许多志同道合的朋友，甚至我的工作室也迎来了一位新的合伙人。他就是当初那位在我决定买机之前为我提供法律咨询的律师朋友。我们因为这次事件结缘，发现彼此的理念惊人的一致。我们都相信，专业是用来解决问题的，而正义是需要用智慧去捍卫的。某天下午，我收到了一个来自偏远农村的快递，里面没有东西，只有一封信。信纸是那种最便宜的学生作业本纸，字迹歪歪扭扭，但能看出写信人很用力。署名是曾经的王大爷。信的内容很短，只有寥寥数语。他说，他在乡下真的养了一群鸡，每天喂鸡、种地，日子很累，但心里很踏实。他说，他错了，错得离谱。信的最后，他说，谢谢我，谢谢我，让他用这种方式，终于懂得了规矩。我读完信，久久没有说话。我把它轻轻地放在了一边，没有回信。但那一刻，我感觉心里最后一块石头也彻底落了地。傍晚，我站在阳台上，看着夕阳的金辉洒满整个社区。楼下的花园里传来孩子们无忧无虑的欢声笑语。我知道，我的那场战争已经彻底结束了，而我的人生才刚刚开始。在我们那个被改造得焕然一新的楼道里，我特意设计了一个小小的壁龛。壁龛里没有放别的，只放了一只用整块木头雕刻而成的栩栩如生的芦花鸡。在木雕鸡的底座上，我请人刻了一行小字：公家的楼道，你管得着吗？这句曾经让我无比愤怒的话，如今成了一句善意的提醒。这只木雕鸡也成了我们社区的吉祥物和一个独特的文化符号。每次有新住户搬来，小李或是其他热心的老邻居都会指着它，绘声绘色地讲述当年那场惊心动魄的活鸡大战。故事的结尾，他们总会笑着说，所以啊，在我们这儿，你可千万别乱来，不然说不定哪天你家门口就长出鸡来了。我的家里，书桌上摆着我为那个老城区改造专案画的最新设计图。图纸上有共用厨房，有屋顶花园，有邻里意视角。我的笔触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加自信，也充满了更多的人情味。偶尔，我还会开车去市郊的那个农家乐，看看我那群功勋鸡，他们在那里过得很好，有的甚至已经当上了鸡妈妈，孵出了一窝又一窝毛茸茸的小鸡。生命以一种最朴素的方式生生不息。自从老王事件之后，整个社区的风气都为之一变，再也没有人乱丢垃圾，也没人占用楼道。邻居们仿佛都达成了一种默契，
小心翼翼地守护着这份来之不易的和谐。我终于深刻地理解到，所谓的公家，并非无人管理，而是需要每一个人用自己的行动去爱护，用自己的勇气去守护。我的故事早已不再是一个简单的维权案例，它变成了一个关于勇气、智慧和社区精神的现代寓言。在我们这个小小的社区里流传住。夜幕降临，社区里亮起了万家灯火。我画完最后一笔，伸了个懒腰，走到门外。楼道里，感应灯柔和地亮起，那只木雕鸡在灯光下静默地站立着，像一个忠诚的卫士，守护着这份宁静。我对着它轻轻一笑，然后转身推开家门。门内是属于我的温暖而安定的真正的生活。如果你喜欢今天的故事，不妨把它分享给身边的人，让一份小温暖变成2份、3份。下一期一页故事，我们还会带来新的一页惊喜，可能是关于梦想，关于陪伴，也可能是关于不期而遇的感动。记得准时来赴约，咱们下期不见不散。